230来斤小鸟为男生，全国逛吃之旅之哈尔滨，我素未谋面的故乡。逛吃酱肉大包、巧克力油条，各种碳水、特色菜、铁锅炖、盒饭、烧烤吃到爽，还被帅气粉丝投喂。吃练练的一天，他都吃了点啥？你和大鹅合个影，你学他，板正一点。Hello， 家人们，大家好！我们今天来到了哈尔滨，来了这儿就感觉非常的亲切啊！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俩都姓哈。OK， 家人们睡醒了啊，都没睡多一会儿，我这眼睛还红着呢。现在才7点多，然后我们第一站去那个红砖街早市，吃个早市。红砖街早市，哇，这么多人，眼镜往后一戴。好像这肉这么多，啥味儿呀？来买一杯送一杯来。牛肉的啊，这肉这鸡蛋6块钱一个，真不贵。来买一杯送一杯，买一杯送一杯来。不是，这早市太有感觉了，整个包子是啊，真不贵，真不贵啊。我现在先随便找一个店，把手里的东西炫了，然后一会儿再逛那边，因为它是分一个东头一个西头吧，应该是。小摊啊，先把这些东西造了，又点了个羊汤，点了个烧麦，刚出锅烧麦，酱肉包，真香啊！我看这馅儿，这么好吃啊！太好吃了，这包子。这羊肉汤怎么是羊肉片做的呀？排骨包，这不是排骨吧？这是酱肉的，全是肉丁。看，这是排骨的啊！我说里边真有排骨啊！5块钱，里边2块排骨，真不少了。这跟酱肉差远了，一般啊，酱肉太好吃了，这真差远了，但它这也是爆汁。牛肉的。啊，猪肉，哇，这都咬了一口了，把这给造了吧。他们这儿只是你们说卖口味，这半整条的红砖街早市啊，基本上重复的东西很多，就跟我们那儿那个正定夜市一样，可能100个店儿，然后呢也就20种吃的。这边也是，就烤冷面啊、包子啊，什么各种的。不过人家这儿卖吆喝，长得谁吆喝的好，真的是卖的不一样。酸菜是不一样，这酸菜的是不一样。OK， 家人们，把刚才手里那些吃完的话，我就继续去逛了，把一些想吃的都买上，然后也快下早市了，然后我找一个地方去吃。上来俩就行，行，要那火大点的吧。买完了啊，一大兜子，然后现在找个地儿吃，因为它快下市了。巧克力油条啊，真挺好吃的。你看我怎么吃饭啊？看我脚。全是蚊子。挺好吃。满手油油，
粘豆包，蘸点白糖。里边是红豆酱。都是红糖馅儿。油炸糕啊，尝试一下，还脆着呢。哇，烫手烫手。哦，这个是玫瑰馅儿的。这应该是普通的。啊。大红肠。这个红肠就有点咸。剩下的东西就回酒店再吃吧，然后干一杯。稍等啊，一会儿见。Later。OK， 家人们，步行10分钟回来了。先来口我这苞米，挺香的，但不咋好吃。排队很久的包子。我们上一家买那个包子是排骨的5块，他们家排骨才3块。而且刚刚路过一个老大爷跟我们说，他家包子真好吃，尝试一下子啊！这透油大包子啊，认真的吗？哇，这排骨的3块钱一个，里边有排骨还有肉馅儿啊！红烧肉的。他们家就是肉馅，然后包着一些其他的东西，整体味道还可以。我刚才就吃到1块红烧肉，看其他的就只剩肉馅了。掰开一个看看啊，哇，这透油，哦，看其实就是这儿放了1块红烧肉，剩下的就全是肉馅。这个红烧肉呢没有上一家好吃，这个红烧肉跟上一家差的不是一星半点啊！来吧，再来一个。干肠的，平时过年吃那个风干肠。再来一个，这是啥的呀？虾仁鲜肉，这个没啥可说的。这个巧克力油条我再来半根啊，真好吃。再来个炸糕。人家这炸糕还挺有说法的，一家跟另一家这是还是这个一个是打着招牌，一个是打着吆喝，俩人还在这干架呢。这是一个烤鹅蛋，这么大个儿。这么大一个，怎么说呢？就跟那个卤过头的鸡蛋是一个味儿啊，一个口感，就是黄比较那个沙嘛。就是有点干。今天早上喝羊汤的时候，那儿没有卖鸡蛋的，蛋含量肯定是不够啊，再补4个鸡蛋。OK， 家人们，起了个大早，这个早市的早饭就算是吃完了啊。然后我们一会儿再去吃点别的。首先呢，我们就休息一会儿，因为现在太热了。我以为哈尔滨很冷呢，我还带着长裤长袖，现在看来根本就没有用了。OK， 然后早休一会儿啊，然后咱们一会儿见，拜拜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早市吃完刚睡醒，然后呢刷着手机，看见那个好多都在推这个白羊包子啊，我就买了一点，然后早上在大街上坐着吃。这么大个这包子，酸菜牛肉，哇，它这个包子都是透着油的。韭菜肉。哇，都是虾仁。哎呀，这个破了呀！这是什么？这是萝卜肉的吧？好像是。
还没吃到我要吃的酱肉的呀，这是啥呀？看都透着油呢。香菇。这是我给畅畅点的那个小鸡炖蘑菇馅儿，这我真不吃了，我不吃蘑菇。这是啥的呀？这应该就是那个牛杂那个。这应该是那个酱肉的，吃了半天，最后一个才是。这个酱肉好吃，里面还放了洋葱和葱，特别香，加上那个牛肉。OK， 家人们，中午呢去吃一个正宗的锅包肉是什么味道啊？也是我来的时候一家出租车司机推荐给我的。OK， 我们 Let's go， 必吃吧。看，这才对啊！多了不说，少了不唠。这个正宗吗？正宗，这好吃，真好吃这个。雪棉豆沙，终于吃到了。好吃。辣的。确实不一样。虽然我们石家庄也有一个很好吃的东北菜楼吧，但是味道确实不一样。最期待的。这酸菜五花肉太香了，我东北菜太符合我的口味了。我在家天天拿那个大棒骨烀猪肉。小蛋糕地三鲜，也不是甜的，我想吃甜的地三鲜。外边叫腰了，里边是嫩的。你好，大哥。我送个小菜。不，太客气，太客气。谢谢啊！我看你吃那么香，我受不了。好，关注你好长时间了。那得是在那大学那会儿了，好久之前了。从你80万粉丝的时候，我就开始关注了。是吗？太感谢了，太感谢了。没事，先合个影，先合个影吧。先跟我老弟合个影吧。好，谢谢。酸菜水饺。酸菜水饺就一般般吧。哇，这比铁锅炖那香多了。直接拿饺子那个盘做了一碗大拌菜。血肠，这还有炼乳呢。幸好没吃完。哇，少蘸，要不太甜。粉丝老弟送的凉菜啊，太感谢了。其实已经很多菜了，这个。送了满满一大份儿，别的吃不完都可以，今天这个必须造了啊！我点的每个菜都是小份儿的，我不敢想大份儿有多大。那你放心。唱给这一块，属实挺带。剥好的蛤蜊，
还有一个啊，哇，这个馅儿这么多，蛋清包豆沙太好吃了，我太爱吃了。OK， 家人们吃完了啊，拿了个冰棍儿，然后去吃一个自助盒饭。哎，是自助吗？我也不知道，一会儿去看看吧。鱼香肉丝，牛肉段，这东西怎么给我整的慢食碗似的？酸菜粉扒肉。干豆腐丝儿，它这个4素3荤，18块钱，反正比正常学校食堂卖的便宜啊。这个是肘子、红烧肉、肉段、酸菜粉，这个就是肘子和鱼香肉丝换了一下，其他其实没啥区别。它这个酸菜是真香啊！吃完了，家人们，然后现在在打车。整体一个评价吧，就是，菜挺多的，也挺好吃的，但是，就和网上说的，它那个味道就是黢黑啊、椒黏、齁咸，就米饭再就瓣大蒜，味儿挺好。吃完回去睡个中下午觉，米饭吃多了有点小晕碳，睡醒吃个畅畅心心念的铁锅炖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你和大鹅合个影，你学他板正一点。铁锅排骨炖大鹅，锅包肉花卷儿，先来块锅包肉啊。它这个也不是老式的，有股橙汁味儿。来吧，搅一下哦。大鹅腿儿。我一吃这个，突然好想吃烧鹅呀！整点汤汁儿啊！这跟我们平时在家吃那个博士那酸菜酱一个味儿。鹅肝儿太干了，这是鹅。这排骨。以后我就从网上买那个辣酸菜，我就炖排骨，跟这一个味儿。这小花卷跟嗑瓜子似的。鹅胗这么大个，这好吃。我觉得这个酸菜比肉好吃。鹅翅，哇，这么大个！
太好吃了。我感觉东北这大米味儿也不赖，一大盘排骨酸菜。他们吉林嘛，就在这儿。金姐，比方说金姐，故意的，懂不？惊喜。吃饱喝足去健个身，活动活动。我感觉我浑身都是碳水，太有劲了。第一次用爬楼机，有种失重感。30分钟有氧结束，找个烧烤吃吃吧。贵吗？不贵，你烧烤有啥贵的？不贵的人就去了，谁家不往自己，谁家不想做生意？哇，这串真大呀！这么大串哇，老香了。终于买了，出车上了啊，只能这样录了。黄标大牛腰，推烫，换一串。哎呦，味儿不赖啊！注意一下我的手机，我怕有。大右边。电动车啊？谁讲的？很老的一个东西。这是猪梅肉，甜的。这个哈尔滨沙堡，沙堡。这个是高速口的单一节奏。有一次我们上火车啊，其实我觉得走啊，我今天有说啊。恭候夹肉。翻不了都让你杀，怎么办？啊，没有年终啊，就这样。羊排串啊。打我上那个就是江北的政府，你让我来就行了，我接。而且人上深圳了，他老给你来说那什么。你的车能不上？你的车能不上？这是螺旋羊蛋。他女的，女的什么都没有。哎，别晃上。但是一直不知道他爸在干啥。然后这不水工的吗？这水工。1块钱一个的虾。他这两样都少。还可以啊，不死不灭的。但是大家偷东西都是吃。他们有惯，他们小孩都，你看他们都，我看他们都嗨起来在吃饭。吃饭要不？对，吃饭有饱。还有说再罚是他干的，我原来不整这个，你这玩意儿就手上就打转一圈，打完了以后在这。大鸡翅，你要烫死我呀！太烫了。哇，一般。啊？是个团购，我是不是得买？上面有白糖。大右边啊，又点了点。哇，好多！我看辣椒挺辣，我要的第2份都没加辣椒。带皮的。这个大腰子太香了，到最后我又点了一串，真的是有点舍不得吃啊，呼呼炫。
车棚旁边那个小房子。1块钱一串的羊肉串，我觉得肉还可以。生蚝的生蚝呢？有点小啊，这生蚝。啊，这个还行。OK， 最后吃个西瓜。我今天在路上看见他那个，他们这西瓜车西瓜5毛1斤。最后整口喝的啊。OK， 家人们，这个哈尔滨的 vlog 今天到这里就结束了。昨天吃的酒店外卖不是吃的那个麻辣烫嘛，所以今天就没有吃，然后还感受了一下洗浴，包括今天吃的所有的东西都真的很好吃。我就是没有玩啊，我是来纯吃的。我觉得哈尔滨是一个值得大家一来好吃的地方啊，大家可以来尝试一下，经济实惠，量大美味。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